那只黑猫了。刚刚瘦的猫也来吃，可惜我没拍到。那里有一只蝙蝠。它出来了，它在那，它不知道在啃什么。Hello， 先生，请问你在啃什么？肉骨头。你要吃吗？你要吃吗？过来啊。看你要选择骨头还是饲料，骨头在那边，就黑黑一块一块那个，啊，热死我！喵喵，排尿，排尿，黑色的在那里啃骨头，听听那清脆的声音。你有听到吗？呜，蝙蝠又飞来了，这很光害。小花，你要不要过来吃？好吧，它继续躲在阴暗下。然后这只猫在啃骨头。